因为我想说当地因为卫生资源比较缺乏，然后可能会有很多人害虫产生，然后我就想说可以教大家一些比较学理跟预防的东西。这只是什么？跳蚤。想要给他们的真的太多了，然后他们给我们的也远远超过我们所想象，就是我们收获的比付出的还多。来啦，留起来。如果能够启发一两个，或是启发一小批人，我觉得，哦，我们来对了。对。后的天光水色映照着一望无际的绿色田野，这个美得像人间仙境的地方是中国四川省的大凉山，这里也是千百年来彝族人主要的居住地。坐。彝族人从事农耕，这几年政府鼓励种植烟叶，经过烟厂加工之后可以获得很高的经济价值，因此这里家家户户几乎都有烟田。不过照顾烟叶需要大量的人力，叶片每成熟一片就要采收一片，不止大人早出晚归，就连孩子也要到田里帮忙。每天的例行工作就是摘掉花苞和嫩叶，以免消耗养分。你几岁啦？10岁。你念哪个小学？大营培小学。那你暑假的时候就在帮家里就对了。对。那你会帮忙做哪些事？贴在这上面的那些这些花。烟叶摘下后要马上整理绑好，这是全靠人力的农活。只要会走路的5岁小娃儿就是一个劳动力。凉山的烟草是用烤制而成，几户人家会共同搭建一座烟楼来烤烟，因为绑烟烤烟都需要密集劳力，24小时不间断，因此左邻右舍亲友之间互助合作，彼此的生活很紧密。比如说种烤烟啊，挖土豆，大家会聚在一起，我请你帮忙，然后今天做我家的，明天做你家的，很团结的。只要你家有事我家一定会去，然后我家有事你家也会来，就是不约而同嘛。因为今天要忙烟草，是，所以才一起吃。种玉米的时候啊，插烟的时候都在一起吃饭。一起烤烟的几户人家也会聚在一起共餐，不过彝族人习惯蹲在地上吃饭，他们拿着勺子在大锅里舀起来就直接入口。长期为当地小学募款的台湾志工张平仪非常不习惯。我来的时候啊，他们请我吃饭呢，每个都要坐在地上，然后呢就是他就拿一个勺子嘛啊，然后那个勺子又要吃饭，吃完饭然后又要舀汤。那时候我们苍蝇特多嘛，就是很棒的一坨那个肉出来之后呢，就全部都苍蝇，你知道吧？然后他们就把苍蝇拨开，然后就这样咬半吃，又咬着吃，还有蹲着我也不行，我一蹲着我就会倒地，我没有办法蹲，我没有那个习惯蹲。卫生条件不好也反映在生活上，彝族人的卧房、厨房都很小，房子只开小窗，总是阴暗不通风，而且牲畜和人一起共居，有些房门一打开对面就是猪圈。这里的生活用水全靠雨水，所以他们不太洗澡，也不清洗衣物，很多住家连厕所都没有，
随处大小便还是常见的景象。同学们，上课时间到了，请迅速回到教室准备上课。这十年来，彝族孩子的生活习惯入学读书之后有了大改变，因为大营盘小学决定教导他们正确的卫生观念。我就来跟你们讲一下牛顿的小故事。那牛顿啊，其实是几百年前一个很有名的科学家。大家知道他小时候发生过什么故事吗？啊，吃苹果。对，可是是吃苹果吗？好像不是哦。没关系，那我就也不是拿苹果来打了。轮流上台演练，或充当小学生发问。这十二个慈济大学的学生组成了一个海外志工营，准备前往梁山的大营盘小学。是发现什么东西吗？大家就是，哇，好厉害，很伟大的感觉吗？没有，没有。一问一答的两人都是医学系的学生，他们知道梁山是彝族的居住地，卫生问题多。因此决定利用所学规划卫生教育。这只是什么？这只是什么？刚刚有出现。跳蚤。好，你这快，大声的告诉大家，跳蚤对不对？我也想规划这样的课啊。因为我想说，当地因为卫生资源比较缺乏，然后可能会有很多的那个害虫产生，然后我就想说，可以教大家一些比较学理跟预防的东西，然后可能就是希望可以带给他们一些帮助，然后看能不能给这些小孩子什么东西，一些我们台湾才会注意到的东西，这些老师不会注意到的东西，我觉得是蛮有意义的。刘耀章和郑晴如的家庭背景很相似，他们的父母都是资深的慈济志工，从小在慈济家庭长大。对他们来说，参与志工活动是很自然的事。那时候国小嘛，国小就爸妈去就跟去啊，就好玩嘛。那时候还没有想到太多，对不对？对啊，那时候还没想太多，可能也就从小开始，所以有点影响。我们系上的氛围也会给我一个，就是给我一种去做服务的，因为我们系上其实很多很有热忱去做服务的，那自然而然接触到这些人。那我们是不是也可以跟他们一样去做一些志工服务，然后带给别人一些帮助？如果可以去试穿，应该是一个很棒的经验，看看他们这边小朋友怎么上学，然后平常怎么过生活，然后看能不能给这些小孩子什么东西。十二个来自不同科系的大学生，花了一年的时间写教案、做教材、排练课程，培养默契，也锻炼出革命情感。小学，耀章和秦如上的第一堂课就是干净的家。好，那我们再来介绍一下跳蚤。大家有被跳蚤咬过的经验吗？有。那你们想想看，跳蚤有多大？一滴滴，有一滴滴啊！你们觉得一滴滴大概多大？比一根大。其实跳蚤真的很小很小，它不到一公分。怎么这样预防，让我们的环境更干净，好不好？好。那我们就来一个一个介绍喽。所有卫生习惯的第一步就是洗手。平常不洗手的孩子们，在秦如的提醒下，天天洗手。你们在忙什么？洗手。为什么要洗手？我不知道。因为手很脏。暑假这个时候还没有地。下周在哪？
不知道。不知道。哎呦，你们抢太凶了。行啊，你洗几遍了？我洗一第一遍。第一遍而已吗？嗯。你洗几遍了？第二遍了。第二遍了。平常有常洗手吗？平常。洗手啊。平常经常不洗手的。哦。你不常洗手哈、哦？可以啦，天天洗，天天洗十次。马来西亚阿哥，洗碗水跟喝水的水是一样的水，他们就蹲在那个水管上直接然后就喝了。他们真的很不喜欢剪指甲，真的很多小朋友就是肠，然后里面又都是藏污纳垢，嗯，这是真的。然后你可能又吃东西前又没有洗手，就快用双眼水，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嘿嘿。你刚刚有洗手？嗯，洗了。手心让我看一下。辣椒鸡面跟辣椒粉。怎么那么脏？你有洗手？嗯。另外一只手呢？你今天都没洗手啊？嗯。为什么不洗手？搞忘了。搞忘了？嗯。忘了洗手啊？嗯。不过清如发现常洗手在大营盘是件难事，因为这里地处偏远，接水不易，生活中全靠雨水，因此经常面临无水可用的困境。我在那个台湾开会的时候，我就跟他说，你们就要抱着你们可能要像我们去年一样三天都不能洗澡的那个经验。我觉得今年真的好多了，去年就是真的没办法洗澡，然后我们连半夜都要爬起床接水。因此大营盘特有的景象就是下雨过后所有的孩子开始洗澡洗头洗衣，不过这也是推动了好几年才养成的习惯。这个就是要有水的时候才能执行啊。对，有时候我会跟孩子们讲是臭到不行，我问他你几天没洗了，一个礼拜两个礼拜，我觉得太过分了吧。我真的觉得学校有水来的时候马上抓进去，我就跟他讲，我上次跟他小朋友他穿短裤，这个脚跟这个脚是两节，这边是白的这边是黑的，因为水不够，他们常常就是常常不洗澡，然后那个整个那个基本上是长了那黏皮肤长在一起的。我们以前志工来还帮他们洗澡啊，结果洗到后来就发现洗得流血，因为冲不掉然后又流血，大家都不敢洗了，你知道吓坏了。而且洗一个澡之后大家全身都跳蚤。烧一点烧一点，牙齿白，你看你多可爱，下次看到我第一件事要怎样？笑笑，好不好？为了建立良好的卫生观念，筹建大营盘小学的张平仪也把台湾学校的规矩搬了过来，彻底改变了彝族人的吃饭习惯。我们台北都是这样吃饭的啦，所以一定要有桌子啦，所以就自然而然就养成这样的习惯啦。因为我们买来桌子，叫大家在桌上吃饭，就是养成他们这样子，就吃饭前洗手，然后就是吃饭的时候可以有个自己的碗筷，自己的碗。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卫生习惯。彝族人特有的习俗，学校花了很多年，一点一滴让孩子接受新的规范。以前我们女生剪头发，不剪一剪他们就要哭。他说剪头发在彝族来观念就是家人会生病。我就跟他讲说，你要留长头发我不反对，可是基本上一定要干净。以前他们头上爬满了那个头虱啊，你在跟他讲话的时候头虱在爬，你这全身发痒的。所以我就说不管，我只要发现你有头虱我一概全部剪短。然后我们孩子每个都很厉害，就自己会相互剪头发，他们会自己剪，就说这个不行了，然后拖出去剪。我跟你讲，来把我们吉正给弄成一个大帅哥哈，听到没有？400多个良善孩子，他们学到的观念和习惯将会渐渐形成新的彝族生活。那你觉得我身上跟我发生了什么变化？震动，震动，非常好，我这么有创意。没错，就是正统。这次来到大营盘，四大学生除了带来卫生观念，另外还设计了很多课程。耀章教的是自己最拿手的物理课，孩子们也聚精会神的聆听。
然后有问题的就来问我，如果真的刚刚有听不懂一定要问哦。他们真的蛮有空的，他那个晚上写作业就赶快冲回去拿，然后说我有问题，我有问题，赶快教我，所以我觉得他们是蛮上进的。心如和林轩则带来特别的手语课，用手语来表达意思，让孩子们觉得新奇又有趣。板后面有两个音，对不对？所以我们用两根手指头按起来，就代表板。拉出来，我喜欢。拉出来，两只手把你的心拉出来。国音数等等的课程，他们也设计了生活体验课。今天秦如要教小朋友台湾特有的烤番薯，只不过番薯要改成马铃薯，也就是当地人说的土豆。不要笑，小宝就麻烦了。对，来，我们现在就把它堆起来吗？等等，通风口在哪里？不够深啊，再挖深一点。彝族孩子平时就喜欢烤土豆当点心吃，但他们对于秦如教的方法非常怀疑。先把一些柴放在上面，然后中间放一些土豆，再把一些柴放在上面，就接下来发火就可以了。对他们来说，他们觉得太麻烦了，就是挖个洞，然后把木材丢进去就可以烤了，为什么还要在旁边堆堆堆，那么辛苦？然后甚至有小朋友说，等你们堆好的天就黑了。多几多几多关，关一点大的，这个冰一样，舍不得，耶，太好了。所以在台湾就是控油，对不对？对，控油。那他们有这样子烤吗？没有吧？他们那样烤。这样闷的手，闷的手啊！可以啊，可以啊，隔壁的。好啊，可以了，别加那么多进去啊！快过来，快点，快点！买起来，买起来！万一这个没熟，我们就没得吃了。不会啦，要有信心啦！下面温度多高？下面是湿的。啊？下面是干的。两岸烤土豆大 PK， 一段时间之后结果揭晓。已经烤熟了，一下。啊，不，这个是你加工，你是放到我家。所以昨天烤的怎么样？比较快，他们是直接用烤的。好吃哦！来，快挖，快挖！有熟吗？啊，没有，没有，没熟啊。哎呦，一个都没收，太可惜了，浪费洋芋。三品是一个一模就行。彝族孩子的土豆很快就烤熟了，而放入土窑焖烤的土豆却有一大半还不熟。孩子们说土壤与柴火太湿，秦如这才发现自以为是的方法还比不上他们的生活经验来得可靠。怎么了？真的很浪费，时间太长了，时间太短了。挖这个，就在挖出来的时候觉得有点失落感觉，对吧？因为想让他们吃吃看，就是土窑跟那个他们烤的马铃薯，就吃起来会不一样。所以你觉得你现在心情有被稍微的影响到？稍稍一点点啊，不过还是要打起精神来，还有七天嘛。他们会有挫败，挫败是他带着台北的观点，然后来想这群孩子，他设计的课程是一个都市的孩子来设计这些孩子，所以呢，他们会有很大的挫败。但我觉得没有关系，就是要有挫败，他才能够让他自己反思。所以我一直觉得，也许这样的一个团队让他们过来，说真的，也要发现自我。所以这本身来讲，相互学习嘛。所以我觉得很好的一个人生经验的交换。挫折感没有打败秦如，他决定带着其他志工一起到学生家里拜访，深入彝族人家的生活，了解当地孩子的需要，也为明年的营队活动寻找方向。打扰了。Hello。 一位。等一下，弟弟两个人对。这个是我的，这个是他们一个的。你岁这么大。你说这个是什么窝？鸡啊。鸡的窝。现在里面有蛋吗？没了，没有，没有，孵出来了，在外面跑了，是吗？已经孵出来了，在外面跑了。你们家宝的故事，第一个是就了解他们嘛，第二个就是看他们还
有什么需要的，明年就可以朝那方面着手。怎么没有一起去跟爷爷住？我妈妈说住在家里，就住在家里。那你妈妈晚上会回来吗？是两个弟弟住在这里，我在学校里住，不能回家。那两个弟弟多大？都已经十几岁了。十几岁，一个十三，一个十一。我平常一个星期回来一次。我说是会担心他们，他们说不用担心他们，会自己照顾自己。你就觉得其实成绩好，然后大家说哇你好厉害，你好厉害。其实很多东西是课本上没有教的、像处理事情，然后跟别人对谈，或者是关心别人那些。有东西吗？我看看。哪里？这个地方。有东西吗？有一个黑黑的。晴如不止用心，对孩子也很体贴，因此很得小朋友的心。谁不舒服都会找他。他发现在这里要做任何改变，都需要时间，一点一滴的累积。还有东西啊，来，放心放。最后一天，应对的结业典礼上，晴如很真诚地说出他的感谢，也叮咛孩子们要记得所教的东西。就当初想象来这边的时候，就开始想象会有一群很活泼的小朋友，然后想要带给他们一些我们在台湾可以学到的东西，可以给你们的东西。其实我觉得我们算是一个互相学习，所以我在这边要感谢你们。你们除了乖乖听我们的课之外，也教会我们很多的东西，感谢你们。希望他说上课的时候就好好上课，然后下课的时候就尽量玩，就是在对的时候做对的事情，要让他们就互相彼此有爱。看到同学有困难，或是看到应该去帮他，如果能够启发一两个，或是启发一小批人，我觉得好，我们来对了。对，想要给他们真的太多了，然后他们给我们的也远远超过我们所想象，就是我们收获的比付出的还多。我一开始一直在台湾，觉得自己已经很幸福了，只是觉得幸福而已。可是来这边之后，我觉得真的自己真的太幸福，太幸福了。谢谢你们，我好苦啊！伸出你的食指，端呀呀呀呀！在付出的当下，体会到自己的幸福。十五天的营队活动，为这群大学生的青春岁月刻下了不一样的生命印记。拜拜。